如何心想事成？一，深刻理解目标，对你的目标有深刻的理解和清晰的愿景是成功的基础，确保你真正了解你追求的是什么，为什么那是重要的。二， SMART 目标设定，使用 SMART 目标法则，确保你的目标有明确的特征，具体、可衡量、可实现、相关和有实现。三，优化计划和执行，制定详细的计划，并确保你的执行力足够强大，不断优化计划，适应变化，并保持灵活性。四，深度学习，投资时间和资源来深入学习与你的目标相关的领域，成为领域内的专家将为你提供无限价值。五，建立有影响力的网络，与成功的人建立联系，建立有影响力的社交网络，与他们分享你的目标，获取建议和支持。六，精实管理时间，确保你的时间有效运用，使用时间管理技巧，专注于高优先顺序的任务，避免浪费时间在无关紧要的事。七，不断改进，不断检讨和改进你的方法，透过学习和经验不断提升你的执行力和效果。八，自我反思，定期进行自我反思，检视你的进度并评估你是否朝着目标前进，有目的地调整你的行动计划。九，与专业人士合作，如果可能与专业的导师或教练合作，他们可以提供个人化的建议和指导，加速你的进展。十，保持平衡，虽然追求目标是重要的，但也要保持生活的平衡，身心健康、家庭和社交关系同样重要。请记住，成功是一个动态的过程，没有一劳永逸的方法，适应变化，持续学习，不断努力是获得最高品质和最大价值的关键。